今日民进党嘉义县长党内初选只剩10几天，而参选人张明达伫最近是来推出着3支的影片，其中一支是棒球场来翕的，由张明达穿着棒球服装，讲出全垒打来比对着关键全垒打，呼吁乡亲替伊守候决定输赢关键的民调定位。民进党嘉义县长初选参选人张明达最近推出张明达全垒打 CF 广告，恳请乡亲作为上有力的靠山，替伊守候决定输赢关键的民调电话，互伊击出全垒打，发展关键，照顾县民。影片的内容以一场棒球比赛，比如初选已经进入第9局的最后关键时刻，伊需要乡亲坚定的支持，互伊拍出一支全垒，互嘉义县的未来发展大胜利。宪政全垒打，县长张明达。张明达表示，选举到了最后的15天，伫这个关键时刻，伊非常需要乡亲作为上有力的靠山，邀请大家伫电话民调期间的3月5号到9号暗时6点到10点30分，替伊守候决定输赢的一通电话，互伊击出致胜的全垒打，延续5星级关键发展。最新新闻，柯耀宏嘉义县采访报道。